好，那今天来清化油机吧。油机拆下来了，先把我先把空滤拆掉，这个7号的，7号的套筒，先把空滤拆掉。OK， 空滤好了。下面这边呢，主要的这个油丝里面2个螺丝，里面正常会有汽油啦，那当然放久了干掉就没有了啦，一致的螺丝拆掉。要记得哦，不要乱丢哦，这个螺丝不好配。OK， 正常的话我们拆下来会有很多油嘛，所以会这样子拿开，因为会有油，那里面也会蛮脏的我已经清干净了啦，那拆开之后你会看到主油嘴跟副油嘴2个，把它拆下来，转开，主油嘴、副油嘴。转开之后要做什么呢？清洁、清理，你注意看，这个其实是有孔洞的，它这个是有孔洞的，中间微微的光线看得到孔洞，对不对？这个都要用通针可能这个东西不难买啦，而且很便宜啦，用通针把它通干净不能够让它的洞变小卡垢，这个要清理干净。包括这个侧边也会有洞，看得到吗？这边的洞，这都要清理干净。然后再来就是我们要拆这个浮筒，浮筒有一个插销，对不对？把这个插销推出去，然后推出去之后呢，你可以用尖嘴钳还是什么东西把它夹出来，这里面有尖嘴钳，我用剪刀啦，先代替一下，不要乱丢注意这个要拿出来的时候，它会有油针不要让油针掉在地上油针掉在地上，它可能前面那个挡油的功能就不见了三角油针，它前面其实有一个类似橡皮的东西在挡油，所以不要让这边受损。OK， 那到这里之后嘞，刚拆下来的油针也要清理，那里面的这些孔OK， 这个是油针下来的油下来的孔，这个孔都要注意可能要拿一个划清去清理，或者是用风枪去做清理。再来这个是进油孔它里面有滤网看一下这里面会有滤网，对不对？滤网要看一下有没有脏东西，有没有清理干净当然我这个都已经清完了啦好没关系，这个东西我们先推下来。这个机构是做什么的这个机构因为这个东西它主要这边是进油嘴，所以当这边你的化油器在做动的时候，这边有真空牵引的时候，油就会从油箱下来，不然的话油会下不来所以现在看得到油那这个就是它的做动的时候牵引的真空牵引的管。那这一边这个都要拆开拆开的时候我会习惯性先锁紧先锁到底，确定它是几圈像这样子半圈嘛，对吧？好，一圈半锁到紧，所以到时候拆下来再锁回去就是1圈半所以这个也要拆开来确定这个地方没有问题，它里面这个孔也是用风枪或者是用划清清一清OK， 再来这一个一样转开，
OK， 好，这个里面也是要看一下有没有塞住啦。哦，好，差不多就这样子拆完了啦。哈，那这个地方这一个是我们主要拉油门线的地方。好，那你可以看一下它的作动的情况。好，没有问题了。好，不要卡住。如果没有问题的话，这部分其实有没有拆其实没有关系的。那好，那你注意看哦，这个洞，好，这是自动主风门的洞。当你自动主风门拉的时候，它才会有反应，才会被拉开。好，应该可以看得到了哈。OK， 所以里面的这个孔洞呢，其实都要清，可以看得到这边的孔，这边的孔，最好都要清理。哦，然后这些孔刚刚有锁的，拆下来这些都要做清理啊。那这一边也有孔，反正里面的孔尽量就是用风枪、用化清去做清理一遍。哦，最主要其实化油器会有问题不顺，大概就是油针的问题啦。哦，像我拆下来的时候，这一颗主油嘴这一颗，哦，它上面其实有号数了。现在眼睛也不好了，看不出来到底几号。这边有76号，76号的油针，大家可以看得隐约看得到76号，有吗？有了哈，76号。那个孔很重要，这个孔哦，有没有？这样就可以看得出来那个孔有通了嘛，对不对？两边我都会清理一下，哦。主油嘴，这个是副油嘴，上面也有号码，66号。副嘴上面也有号码，是66嘛？哦，还是对啊，应该是66还是68？老花眼看不清楚了，好了，好，60，好吧？哦，这个孔都要清干净，都有孔，哦，这样可以看得到嘛，对不对？哦，都要清干净，重点啊。